狗只要有这个问题，它很快就要离开你了。养狗人千万别大意，90%的养狗人都要面临这个问题。狗狗也不会说话，这个视频记得替它看完，关键时候可以帮它一把。当狗狗出现倒吸气、呼吸急促，甚至有的出现鸭子叫，慢慢的像小孩一样发出咔咔咔的咳，嗓子像卡住一样咳不出来又咽不下去，这是狗狗窝壳了，是一种很严重的问题。有这种情况的狗狗很快就不行了，去宠物医院光检查费就要大几百。今天分享一个方法，学会在家就能解决。我们只需用2毫升毒液清给狗狗连着灌服3天，健康狗狗日常喝还能提前防备。学会的家长记得备上几瓶吧。